所以才会引起壮壮的呼吸急促。可令医生没有想到的是，取出痰栓后的壮壮情况仍旧没有丝毫的好转，实在没有办法，他们只好再次用软镜探进壮壮的体内，结果发现他两侧的支气管黏膜充血水肿得非常厉害。另外，在其周围也存在着很多细小的痰栓和未成型的痰液。等到医生将这些都处理干净后，壮壮便被推出了手术室。而当壮壮的父母得知这一情况后，心中既震惊又奇怪，痰为何会呈痰栓状存在于孩子的肺里呢？你的痰液排不出去，引起塑形支气管以后呢，它的很快一叶肺甚至一侧肺的话就被痰液整个堵死了，这个肺就不起作用了。所以它的临床表现就是气急、低氧血症。原来是因为壮壮的体质比较差，经常发烧咳嗽，而他的母亲一看到壮壮出现咳嗽的症状，就给他吃药，这也就导致他体内的痰液无法排出体外，便会直接蒸发成痰栓堵住气管。